哦。这是我们昨天晚上入住的饭店。我们从温哥华机场下了飞机之后，我们就直接来到 Richmond。那这个是民宿，我们6个人呢就包了这个民宿。好，我们6个人包了这个民宿，而且这个民宿呢，号码是8271。那我们今天早上我们要离开了。对，8271，我们今天早上要离开了。好，今天的司机呢还是明和。好，关起来咯，关起来就不进去咯。不进去咯。不进去咯，确定？好，皮特，我帮你关。没有关呢，那是不是要锁？不用吧。关起来就锁起来了啊。有了啦，有了啦。好了啦。它会掉一声。它要时间呐，要几秒钟。设定。好，我们要上车喽。先上车。好，我们今天来加拿大第2天，我们早上要来采 Richmond， 对，采温哥华的那个采蓝莓。Oh, this is yours, right? Yeah. Okay. Go this way. Yeah. Yeah, that's what I mean. Yeah. There is a ribbon. Hello, gentlemen. You speak English? Yes. There is a yellow ribbon. Don't go other side. Yes, sir. This side of ribbon. Yellow ribbon. Go this way. Yeah. Okay. 来，哦，你看看这我大了了。这个就是蓝莓，有没有看到这个蓝莓？我们现在就来采蓝莓，那个熟了，花黑色、紫色的就可以采。哦，这紫色的就可以采，很大。啊，你看这个紫色的，这大的这个紫色就可以采。这个都熟了呢。熟了你要选大一点的。这个像这个哦，这很漂亮，很大的那这个你拔起来，现在拔起来可以吃，直接吃哦。对，不用洗吗？不用，它这没有农药。确定这样可以直接吃哦？直接吃啊。对呀。啊，哦，好吃哦。哇，这个好大。我拿一个给你吃。我拿一个给你吃。你要拔大的。来。哦，蓝莓。哇，这个对眼睛很好。这天然的，这是蓝莓树，第一次来这边拔蓝莓，他们这边现在是盛产，还有樱桃。哥哥，你嘴巴过来，哥哥，你直接采来吃的，你不是来了。我真的新鲜的，好好吃哦。Peter， 你在干嘛？我在采草莓，采蓝莓，大颗的蓝莓。蓝莓不是草莓，哎，不是草莓，讲错了你就倒大霉。哦，所以这是采蓝莓。现采现吃。现采现吃。第一次看到蓝莓。哦，蓝莓的树长得这样子。你看这个都是蓝莓。它长在树上。蓝莓我也在树上的，结果那么矮。哦。啊。你看，蓝莓就这样子。蓝莓。你拍我一直吃。哦。我一直吃，你来拍我。你来这边好多哦。这边。我边拔边吃。对呀，这都是要给你拔着吃啊。那么多。你要找大颗的来吃。我这伊咧要慢，个这遐大颗要慢。那蓝莓实在是很甜呢，天然的，对不对？很甜。你市场买那个都不新鲜。对，可是它这个不够大颗，我要找到大颗啊！那边有大颗，我来吃。一颗给你。
今天是7月7号吗？对。在这边拔蓝莓，这边整片都是蓝莓树，这边是出产蓝莓的地方。哦，明和这有够大粒的。好食。这大个。没无。台湾有啦，无遐新鲜啦。碧龙，碧龙，哎，很棒，有没有吃？好吃，好甜，又新鲜，现采的。蓝莓吃到饱啦，我蓝莓就给它吃到饱。这边现拔现吃，现拔现吃就吃到饱。很新鲜，老板都不管你。来这里 Richmond， 然后有一条街就是在采蓝莓。你看这里现采的现成的蓝莓，一箱一箱的，然后也可以到农家乐里面去采，这里面就有可以有地方可以采。Peter， 你来这里做什么？来这里准备要采蓝莓，最新鲜的蓝莓就产在这里。好，现采现吃。现采现吃。我们要现采现吃蓝莓。想吃蓝莓。是的，走，我们去吧。走。Let's go。Go go go。Like you can either buy a box, we charge $1 for each box, or you can just put them in the bag. They are free of cost, like the plastic bags. 哦，but 如果我们自己采，如果要装的话，也是要那个纸箱，它一个2块钱。它如果那个塑胶袋，我们就直接放进去，就不用钱。它如果这个装，我们还是要自己买，要有个东西装这样。塑胶袋多的是，我有。How much for the $3. one pound? Yeah. And we can. Oh, where's the farm? So it's right behind us. There's a track. 来这边拔蓝莓，第一次来看到蓝莓的树，哎，长得那么矮而已，哦，生了好多哦，看整个都是蓝莓。嗯，姐姐把酒拢捡起来。我把蓝莓都装在我的肚子里了。对。哎，我嘛是呢。吃蓝莓会吗？这么顺哦，我嘛小看了。哎呀，那美败啊，有那个疗效哦。对眼睛很好啦。哎 ，Hello， 走喽。他们有直接用买的了啦。起化学反应了。想大便。他们说吃了很多蓝莓啊，有反应了。肚子有反应啦。啊。我们今天第2天到加拿大，这边这个是温哥华鲍尔轩大酒楼，来这边吃海鲜，螃蟹，螃蟹、龙虾。等一下照个龙虾给你们看。对，现在是从温哥华机场要飞出去。哦，我们现在来到鲍尔轩大酒楼，我们现在要去吃什么？螃蟹。吃螃蟹。好，我们去吃螃蟹。对，温哥华的第一餐哦。啊。外食第一餐。哦，温哥华外食的第一餐，我们要去吃螃蟹。好，我们进去喽。
德哥，我们要去吃螃蟹哦。好，出发喽！啊，接下来那个内行的部分交给你了。啊，活的海鲜。今天第2天到加拿大。对，这里是温哥华 Richmond。鲜大酒楼。啊。海鲜。螃蟹。海鲜、螃蟹、龙虾。好吃啊！刚刚没有报价，好吃。刚刚没有先报价。对对对。好贵哈。把它讲出来。那明天这好吃哦，越来越丰富。这个是蟹，然后这是龙虾，然后那个是橡皮棒。炒那个姜丝。是这样的，我的意思是这样。我们现在在超市买了樱桃 ，Peter 负责付钱。补货，补货。你看大家在补货，我们把所有的货都装在这2袋里面。你看这里面也是，全部都是水果。水果，我们来补货。那现在德哥还去里面去看流连忘返。对，他说要去照樱桃的价格，要去拍樱桃的价格。好，等一下。啊，厕所好，去上一下吧。对对对，上一下。我上过了。鸡放好了。你有没有上？这里是大统华超市。我们刚才昨天已经来这里补货了，刚才又来这里补水果，很丰盛的水果。这边的樱桃非常的便宜，一袋呢才不到100块台币，非常的便宜。拍起来了。对啊。好，我们出去喽。拍好樱桃喽，也买好樱桃 ，Starbucks 咖啡也喝了。这樱桃，现包的，1包1公斤，才3.99，等于4块。现拔的樱桃很漂亮。哎，这不是樱桃，这葡萄。这葡萄。这樱桃1包，很漂亮，1公斤，才3.88，一包等于是85块台币，很漂亮的樱桃，很漂亮的樱桃，现拔的又脆又好吃。大统华超市基本上都是中国人。来这里，你根本忘记你人在加拿大，你在温哥华，感觉不到你现在人在温哥华，感觉不到你现在人是在加拿大，因为全部都是中国面孔、亚洲面孔。哎，他们出来了。我们现在又来到了3年前来的地方。今天呢，我们是开着自己6个人开的一部小车，准备在这里排队。我们要到温哥华岛，然后要登船，连车子一起开到船里面去。我们可以坐3点的。等一下那个，所以我们多付了10块钱。我们现在在排队，等一下要整台车登船。可以提早坐前一班哦。OK。可以提早搭前一班船。给费用。义工本来那是打折的价钱，现在就是那个折扣就没了。可以提早上船，这样折扣就没了，也 OK 啦。好，这个是3年前我们来到了这里同样的地方，还有印象在这里。我们3年前在这边等很久，在游览车上，还在这个休息站。没想到这3年之后，我们再度重游，而且是同一批人。船费多少？3.9，但是我要看一下那个
手续费359。Hello。回程那是连回程。已经慢慢的驶离港口了。我们现在要去温哥华岛，航行时间大概1个小时。拜拜 ，Richmond。这里是加拿大。船上哦，我们的车子就停在船上，这就是我们的船。然后我们现在即将到温哥华岛了，我们要上船喽，我们要离开船喽，我们要上车了。好，我们上车喽。我们加拿大3年前坐的就是这艘船，这船很大哦。前面那部船，那一艘船跟我们这一艘船是一样的。那艘船要4点开，这艘船是3点开。这船里面可以坐很多人哦，可以坐200多个人，200-300个人以上。可以到温哥华岛。现在车子驶离了船了，离开船了。我们现在已经来到温哥华岛了，车子已经离开船了，现在来到陆地了，已经来到陆地了，出来了。我们准备还要开车大概1个半小时到达我们要的今天晚上的目的地。这个民宿哈，这就是我们所住的民宿。这是我们刚刚开的车子进来的，然后呢，这是整个民宿。我们听说那民宿里面呢是景观非常的漂亮，是海边。有人在吗？来，欢迎来到素可我们的度假小别墅，这么棒！哦，你们住这么棒！欢迎哦！哇，今天晚上我们住这里耶！温哥华岛的素可小宿的别墅。哦，素可别墅哎！哇！这边就是如果是天气好的话，可以看到金鱼，好不好？这边有看到金鱼。哇，这是 Peter 老师在介绍我们今天晚上住的景色。哇，这么棒的，非常的好，有没有？对，望过去看到大海。是，然后这是老板娘来帮我们，你看，手艺很棒哎，看就知道很可口的晚餐。今天晚上由他们招待，谢谢，哇，很棒哎，太赞了，太赞了。哎，这一台是什么？看起来很专业的哦，放眼镜，望远镜。可以看到金鱼了。
对，应该这里就可以看到金鱼了。真的吗？对呀、它这边手长一点的话，可以钓到金鱼了。真的。今天是我们来摩洛嘛，这是温哥华岛的别墅，数个别墅，对，我们晚上要住这里。这边就是如果那的话，可以看到金鱼的话，这边有到金鱼。哇，这是 Peter 老师在介绍今天晚上住的景色。哇，这边的 view 非常的好，有没有？对。望过去，哇，跟地看到大。到了。是导游介绍的。谢谢，哇，很棒耶！望远镜，对，好像就可以看到金鱼了。对，应该这里就可以看到金鱼了。民宿房东帮我们准备的名菜哦，哇，你看那么丰富。这是为我们准备的晚餐，这里面等一下的 Peter。还有牛肉。楼下也有。来 ，OK。好，我们现在要用餐喽，用餐喽！谢谢明和带我们来，我们计划1年半了，谢谢老板娘，这是民宿老板娘，这个是民宿的老板，我们都要认识一下，我们下次还会介绍人家来哈。一个地方，真的，计划1年半，终于来到这里了。